是这次 Costco 行销组的燕子，然后我们要讲的是汉言文雅加之派对季。好，那首先我要在开始前先感谢就是 NCT 3，因为他跟我排队大概只差个就是2个排队在一起，然后他只是因为我排那个起跑线稍微近一点，对，是非常像他。本来今天要讲声音雷霆的情报，好，就是他今天来拍贴的照片。好，然后呢，接下来就是我们是行销组的，然后这是我们行销组的伙伴，然后我是 Costco 的行销组，然后从事 CCon 文创组的，然后主要是做平面设计一点点的前端，然后我讲话会破音，所以等下如果有破音的话，就是太激动的时候，麻烦大家就多多帮忙，对，然后可以，所以就是大家很纳闷一点啊，就是我们说就是我们是拍贴机嘛，可是大家发现我们这个电影机大家放一下，今天只有昨天早上放大概1个小时，马上就收起来，因为我们木卡提供的那个电影机啊实在太不够力了，它大概印一张，然后要 A4 大概10张左右，所以我们后来就决定把电影机给关掉，所以最后呢，这个拍贴机不会吐东西。好，然后呢，其实我们这次行销组做这方面，其实是有一点，是因为行销组长期以来很多，应该是长期以来就是这1、2年。我们常常被误会说我们好像很不 open， 大家因为常常都在用 Adobe 啊这些东西，我们几乎很少用一些开源的东西。那我们今天是想要有一个叫洗刷这个冤屈。好，那我们今年就想要取消这个名称。好，那加上就是因为我们之前真的去询价过啊，那个去外面租拍贴机要1天至少要1万块以上，然后觉得有点浪费大会的成本，所以那我们就来试看吧。好，那我们的设计需求呢是这样，希望可以拍照，然后可以让大家打一些自己想要打的东西，然后可以印出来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呢就是我们用的设备呢，基本上是一个非常古老的一个设备，是2006年就是由我们组长借我的一个设备，是2006年的 MacBook。就是它基本上跟 Costco 一样，就有10周年的纪念。然后呢，当然其实我没有很喜欢写code，对。然后感谢有个东西叫 processing， 然后呢，它基本上就是 C 大的地方稍微打一点，只是这个设定好一个环境，然后再做呢就可以一层一层的叠上去，不坏我的心。好，然后就是我觉得很爽，就是它有点像是我们在画画的时候，就画油画一样，就一层一层叠上去，然后之后就很开心的写课文，就写。然后呢，但我在 Costco 的前几周就手贱的想要用球杖，然后就用了，然后之后processing就再也打不开了。然后因为生活中不过只剩几天啊，最后呢，我在网上找到一个很可爱，就像processing他们这个 open 这个 idea 或者是叫的一个子计划，这个 P5.js， 它是基于就是 processing 原本的写法的架构，然后呢基于跟 Canvas 结合的，然后呢简单说，它写法呢几乎跟processing是100%一模一样的。那而且它的好处呢还有一点就是它如果因为它基本上就是用 JavaScript 去做这件事情，所以基本上呢它对于印表器的资源比 Java 好太多了，它就跟印网页一样。然后接着呢，它资源动，所以我可以加一些，就是大家我之前有来玩过，它有一些就是 HTML 的东西可以来控制那个它里面的画面的东西。同时呢，它比 JS 版的 Java 就是好，就是处理影片更加顺畅。然后呢，就开始写课文，然后总之后来就完成了。好，然后这一些我们现在的一些作品。好，对木棍，因为为什么他说他不想吃扭蛋呢？因为呢，他今天他连续2天要做一件事情，他来我们这边摊位就说，如果他扭到了迷线会部，他就要把扭蛋给吃了。就他连续2天都扭到扭蛋，都是扭到那个迷线会部。好，然后接着的话，我们也感谢有然后我们的框呢，其实因为我们基本上我们就是因为就是一层一层叠上去嘛，所以呢，我们的每一个都是我们自己做的一个框。好，然后因为听说我们要有猫咪嘛，我们有一个由 Orange Coast 的大宝猫，对。然后呢，我们也有一个最新的框是在那个交易厅的一个，然后有近期的开源，然后当然我们最后呢，我们也有做一个就是4天期。好，那未来我们其实这2天其实呢，很多人给我们一些意见，比方说自动倒数啊，或者是一些自动追踪的功能，我们也在想，在找一些可以应用的套件，希望我们行销里面服务大家能服务更多。然后呢，就是最后我们code其实有很的，所以呢，大家也可以来玩玩看看。好，那最后30秒，我们要做一件事情，我们来全体工人一起拍照，然后他当题。学到就是有一点就是never night dive table， 因为刚才在下面在测都是好的。好，我说要在5秒钟。哦。